考试时间到，考生停止作答，全体起立。放下笔，小跑着走出考场的那一刻，生活翻开了另一页空白。风吹来之后，空荡又奇怪。我稍稍回过头，色彩单调的校服，线条夸张的笔记。 都仿佛隔着厚重的铁栏，茫茫人海，我已经找不到来路的足迹。而以后的我，又会在何处安身？别太沮丧，现在的彷徨正说明我们的未来还有无限可能。你和福一的缘分。 也许才刚刚开始。大学是一个新的开始，我们怀着对未来的憧憬，走向医学的殿堂。无数的日升日落，寒来暑往，课本上的日光转为灯光，岁月静谧，和风习习，我们逐渐成熟。 沉淀、稳重，道阻且长，行则将至。生活不曾给我们蓝图，我们只能自己开辟道路。高歌猛进，勇往直前，不畏将来，不念过往。在前进的道路上，我们并不孤单。愿心有鸿鹄，眼有温度。 其实，未来多种多样。攀登下一个山峰的路上，有更加美好的风景。在灯光下的舞台，不去想幕后是如何艰辛。既然站在舞台，那么请你望向星海，看看欢呼舞动的人群。在阳光照耀的操场。 不去想茫茫无边的跑道，既然站在赛场，那么请你俯瞰过往，把握这个完整的现在。前一个故事结束，下一个故事在未来。人生变幻不定，人们纵横往来，看似纷乱的日子。 其实是一步一步的脚踏实地，踏出那个古老的誓言，健康所系，性命相托，将它住进灵魂，用尽一生奔向它。因为跑起来就有风。学医很苦很累，真的值得吗？既然选择远方，便只顾风雨兼程。为学不易。 习更难，学医的路途向来坎坷多舛，有人放弃，可更多人举着火把继续前行。一路漫长，你只管收拾好行囊。问问你的内心，追求的是什么？我的追求，也许是进步成长吧。那就去撞撞南墙成长。 是求索知识，那便去扎进学海求索；是救死扶伤，那便不畏艰难救死扶伤。勿忘初心，福一在这里等你。